5招口咽运动，帮助改善打鼾。尽可能的伸出舌头，看着天花板，试着用舌头去舔下巴，让舌头维持在下巴附近，保持10到15秒，然后逐渐增加持续时间。这个动作请重复5次。大家都学会了吗？虽然口咽运动有一定的帮助，但并不是所有打呼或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都能靠口咽运动改善哦。建议有打呼还是去找睡眠医生，或是先到科林睡得美网站确认看看自己是不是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哟。